我刚刚又去囤了一些菜和肉，冰箱空间有限，一会儿我储存的时候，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存放，用的时候方便又节省空间。毕竟特殊时期冰箱满满的才有安全感。我家的青菜前两天存的还有一些，所以说我就没囤太多青菜。今天主要是肉类。青菜的储存方法跟上个视频分享给大家的是一样的。一般情况下，我都是用那个厨房的纸巾给它包裹好，然后给它放到保鲜盒里。今天这颗白菜需要整理一下，看我们这白菜13块3毛7，这大颗白菜。首先将白菜外边的老叶去掉，然后去掉老根儿，用厨房纸巾包住，用保鲜膜包裹严实，放冰箱冷藏储存就能保存好久。肉类加面粉浸泡，然后清洗干净。先来清理一下这个鸡腿儿，去皮去骨，切成小块，用奥尔良风味的腌肉料给它腌制一下，留着做奥尔良鸡肉饼或奥尔良鸡肉风味的披萨。这是一块前炒肉，前面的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给它切下来，这个位置也可以给它做红烧肉也行。这个部位最适合做肉段，给它切成小块。它这种带筋的就特别适合炖菜、炖豆角了什么的。炖菜的肉不要切太小块，我一般都是切的稍微大一点块。像那种筋膜太多的地方，一般情况下我就不要了。你看这样不好了，这我就不要了，这个削掉。像那种地方适合炸小酥肉，薄薄的，给它切成小条。这块相对来讲比较瘦，就可以给它切成片儿，然后用来做锅包肉。这个相对瘦的也可以给它切成丝，可以给它做成鱼香肉丝或者京酱肉丝。然后剩几个小块的给它切成薄片，留着炒菜的时候用。像炒菜、炖菜和做红烧肉的这种肉类不用腌制，直接装入自封袋。像肉丝、肉段、锅包肉、小酥肉这种肉类需要提前腌制一下，加入盐、料酒13香，抓拌均匀。把腌制好的这些肉类分别装入自封袋，按扁，然后密封。按扁的目的是存放的时候节约空间，然后吃的时候解冻也方便。适合做煎肉的这块牛肉，我给它切成了薄片，一会儿腌制一下。这个筋比较多的适合炖，然后一会儿给它切成块，然后这块瘦肉一会儿给它打成肉馅儿。带筋的牛肉切成大块，我用上面的调料腌制了一下要煎的这个牛肉，最后还放了油，但我忘拍照了。这块瘦的牛肉直接切成大块，用绞肉机绞碎，装入自封袋，按扁密封保存。这2条鳕鱼就直接清理干净，剪掉这个鳍，给它切成段，然后装入自封袋。这个鳕鱼留着炖豆腐，或者做香辣鳕鱼。刚刚腌制好的这个鸡腿肉也密封保存，写好了日期和品名，然后全部放到冰箱冷冻。那么多肉收拾出来也就这些。这个肉冻好了以后也是给它立着放，这样的话就是省空间。是馒头呀、花卷啊、像油条呀，都给它放扁，放扁了以后就能装的多一点。我这把就都装满了，装满才有安全感。